说不定你我兄弟二人今日一别，再见之日就是在中原战场上。重耳希望再见楚军，但是却不是在战场上。如果我们两国在战场上相见，你可要放开了，与我正经较量一番啊！好，到时候如若真战，我除了送你退避三舍之外，重耳绝不会客气的。那才痛快。国君，山高水长，后会有期。重耳告辞。公子，前程远大，一路顺风。好。放眼当今天下，唯重耳堪称对手，晋国必将是我楚国劲敌。公元前636年，因骊姬之乱流亡在外19载的公子重耳，在秦国战车的簇拥下回到晋国，所到之处，军士弃歌，百姓欢呼，史称晋文公。驾！快跑！重耳追来了，跑快些！国君莫慌，有吕尚和西魏大军打仗，他们追不下来的。报！报！吕尚和西瑞他们战败投降了。废物，都是废物，赶紧跑！我跑！快撤！保护国君！公元前636年，重耳归国主政，子羽出逃高梁，死于乱军之中。重耳顾念亲情，秉承仁义，命人以国君之礼安葬，谥号为怀，史称晋怀公。恭迎天地，降临相祭，进献祭品。祭祀开始，跪拜天地。请国君点燃祭品，让焰火腾天，音祀天地。这是寡人继承君位以来首次祭天，人该遵守古礼，恪守陈规。但寡人深信，天地阔达人善，并非在意祭品的丰俭。这些玉器、祭肉留下来，可以奉养百姓，如此方尽其用，才不负天赐。
晋侯重耳在此向天帝和先祖承诺，主政后必以仁义治国，和睦邻邦，强国但不称霸，教化百姓，传承周礼，实现振兴宏愿。请天帝和先祖护佑晋国，护佑苍生。我与天后天地一也。国君驾到！快看，是君父啊！啊？嗯？哼？香儿，这这是我们的孩子。是啊，他跟你一样，都生在这桃花林里。好啊，希望他一生都能平安顺达，不像我这般坎坷。那我们就叫他乐儿吧。乐儿，公子乐，这个名字好。乐儿一定喜欢，是不是？乐儿，哦，乐儿。香儿，这些年让你受委屈了。来人。哎，好啊。你我相识一生，我见过你最潇洒的样子，也见过你最落魄的样子，却没见过你今天这样成为国君，带着王冠的样子。今天一见，此生无憾了。刚才我看到你的一瞬间，我也是这么想的，此生无憾。你现在身为晋国国君，要国富民安才能叫做无憾。我说国君啊，你可还要殚精竭虑，励精图治，不可有一丝的懈怠啊。哦，我的江儿什么时候会讲大道理了？这可不像你说的话呀。我都已经是当母亲的人了，而且我现在是国君夫人，我当然要端庄一些啊，不能给你丢脸。对了，你看，无论我身在哪里，我都时时带着它。来，我给你戴上。我们终于可以团圆了。君父，君父，岳父。家和人和，天下大安。此生定是无憾了。君父，拜见国君。快请起。这些年让你受苦了。当日与国君分别，还以为要等到耄耋之年，或是种上百大才可以相见。今日得以重逢，季葵心中满是感恩，哪有什么委屈？
伯条、舒柳，快拜见君父啊！拜见君父。嘿，好孩子，都长这么大了，去找君父吧。君父，此生我从未做过违心的事情，可是却唯独对你存着一份歉意。如今可以见到你，真好。缘分天定，顺受其正。各位夫人，请稍等，国君稍后就到。姐姐侍奉国君在先，是为元妻，这主位自然由姐姐你来做。当日的情形你最清楚，国君与我成婚有诸多的不得已，无论是情分的深浅，还是地位的尊崇，这主位应当由你来做。你们二人在这里让来让去的，好生无聊。若是都不想做，那我来做好了。莹月，你别胡闹，这事情不是你想象的这么简单。难道你以为这只是宴席的位次吗？我当然知道这个位置意味着什么，君夫人的位置吗？那你还做？是啊，月妹妹，虽然你是秦国的公主，但是你弑君的时间比较晚，而且还是在嫁之身，对吗？没错，按照情分和弑君的先后，这个位子由不得我来做。但是今天我非做不可。为何？自先君时代骊姬之乱，再到夷吾、子羽执政，晋国经历了几十年的内乱，如今国力艰难，诸政废怠，后宫琐事繁多，两位姐姐还有幼子要养育，恐怕精力难以顾及。莹月虽不才，但愿为国君分担，也愿为两位姐姐分忧。而且秦国与晋国是唇齿相依，我为后宫之主，更彰显了秦晋两国之好，这对晋国是有益而无害。好，既然你有胆识做，我支持。不过身为国君夫人，需要的不仅仅是胆识，还要才干过人，品行卓著。你可愿意接受后宫诸人及百姓平民的监督？怎么监督啊？德容严公，处处加饭，处事待人，克己守礼。自国君以下，诸位夫人、四人、宫人、父母、百姓、庶民，皆可对你品评。每年春辞秋长之后，2次考评，若优评不过80%，自动让贤。我同意，就像我们草原各个部落首领的甄选一样，唯有这样才能够彰显公平。好，我愿意接受天下人的监督，但此法不应该只针对我。后宫的夫人们都应该逐年进行考核，按成绩来评定位次。所有人皆可以品评他人，也可以由他人来品评，这样才算公正。好，好。国君治家有道，
子瑜佩服之至啊！这普天之下，女人的事情是最难处理的。如果此次让我来分封定位，必定是一人高兴，诸人生怨。此番他们自己定是最好不过了。正所谓家和，方能国兴啊。而且日后我晋国后宫夺嫡之乱，不可以再上演了。重耳以明德之慧立仗其家，避免了后宫争位风波，为历代帝王修身治国之典范。除了舅父，你们3人从新田一直追随于我，历经生死，渡劫无数。如今我归国继位，你们3人功不可没，土地、宅院、金帛都不足以包养你们的功勋。身为男儿，我相信你们也有自己的理想。如今我的理想实现了一半，我现在想听听你们几个人的。我的理想便是国君的另外一半。内政顺达，外交和睦，国泰民安，人养天下。好，为你这句，我们满饮此决。好，来。继兄，我的理想呢，就是先跟着先轸将军好好学点本事，然后找机会在军中建功立业啊！我就心满意足了。好啊，好男儿枕戈待旦，保家卫国，是值得嘉许的。我相信，假以时日，你便能成为我晋国的一员勇将了。谢兄，你也说说吧。国君，恕子推妄语。臣听闻这些日子以来，朝中大臣上下活动，说什么拥护国君继位有功啊！咱们这些一路追随的人，自然就不用再多说了。反倒是那些没有关系，更没有牵连的人，一个个都跳了出来。有的人说呀，说自己游说了秦国；有的人说自己参与讨伐先君夷吾和子羽；还有人说呀，日夜为国君焚香跟祈福。当年国君在外流亡的时候，没见一个人在朝堂上为国君仗义直言。我们在外四处奔波的时候，连顿饱饭都吃不上啊，也不见一个人来施以援手。反倒这个时候，一个个跳了出来，来讨官求封。国君，子推是一个粗人，我想到什么便都说出来了。我只有一句话：国君继位，那是注定的，那是国家和百姓的需要，那是顺势而为，并不是某位大臣一个人的功劳。所以我认为，国君此时不应该厚赏群臣，而那些大臣们也不应该此刻来借机讨赏。国君，子推想要做一个表率。何以表率？抽身而退。子推的这番心意，重耳感动至极。你是想以自己的表率给天下人看，也想以此堵住那些人的钻营之路。这功高比天的介子推都归隐了，而那些根本没有功劳的人，凭什么还要封赏？介兄，我知道你的这番苦心都是为了我，但是我重耳绝不能让你受这般委屈。国君，好了，不要再说了。来，
今日我们就喝酒，不醉不归。不醉不归。来，国君驾到！参见国君。请诸位卿入席。寡人初继大位，本应该大宴群臣，厚赐金帛，以示褒奖。但是国库空虚，内帑不足，所以略备了帛酒果蔬，以表寸心，还请诸位不要介意。臣等不敢。这宴上果蔬虽简，但这酒却是万分珍贵的。这酒原是我母亲胡姬夫人首创，是以葛蕾酿制的果酒，芳香四溢，纯美无比。今日寡人就以此酒与诸位爱卿同饮，聊表诸位多年追随相助之情。臣等叩谢国君恩赐。请。这酒味道极好，堪称酒中之冠呐！这葛蕾只是一种野果，每到秋季，漫山遍野都是。酿制之法也简单，比用五谷所酿要节省许多，所以寡人欲将此酒推广，以备日后宴请百官，招待四方。眼下有几件急需处置的大事，说与诸位爱卿听听，若有异，人人皆可直言。喂，这第一条，寡人有意请侍卫担任太宰，召集朝纲，统领群臣。国君，不是侍卫想要偷闲，侍卫虽熟于政务，守城尚可，革新却不行。如今我晋国长达20余年的乱政才刚初定，急需一位有担当、有智慧的大才，去领衔群臣，锐意进取。老臣推举胡衍出任太宰，最为妥当。寡人也知胡衍有才干，但他是寡人的舅父，寡人才刚继位，就将亲眷放到如此高位，怕是会惹人非议啊。国君错矣，所谓举贤不为亲，更不能避亲。胡衍文韬武略，才干卓绝，当年只因受公子连累，才见贤于先君献公，在夷吾、子羽两朝更受殃及。如今启用，不是为了私利，而是为了公义，还请国君不要拘泥。好，既然侍卫一再推荐，就任胡衍为太宰吧。传国君谕旨，任命胡衍出任太宰。多谢国君重用，也感谢各位同僚的信任。这子羽被乱军诛于高梁，尸首被弃于荒野，但念及年少无知，且多为吕生、细瑞等人所蛊惑，还是为其拟个谥号，以军礼厚葬吧。说到这儿，臣有一念：国君复国登基，祭祖告庙，都派人通告了细瑞、吕生，可他二人未曾前来。在夷吾、子羽主政时，他二人曾高居太宰、太傅之位，助纣为虐，民愤极大。如今又敌视新朝，对抗国君，臣请国君降旨，杀之灭族。寡人希望以人道治国，
不愿动不动就杀人灭族。细锐吕生若知错能改，则既往不咎。国君，子瑜负责后宫的禁卫与城防，发现最近细锐与吕生的府邸经常有族人聚集，似蠢蠢欲动，还是提早防备为妙啊。子瑜，其族人相遇，未必与朝政有关，你就不必多心了。国君万万不可大意啊！现在应该严防子羽就大，悖逆作乱，确保宫禁安全才是大事啊！这样吧，先轸协助赵崔统领两军，严防意外，再请太宰替寡人下一道旨，公告天下：凡夷吾、子羽两朝乱政的官员，除犯有不赦大罪者，只要改过，皆既往不咎。遵旨。国君不以个人好恶取舍，此乃群臣之福，更深合为君之道啊！还有一件事，昔日太子申生冤死于屈误，杜元款、李克、丕正等人亦先后罹难。还有我外公胡突与赵崔的亲眷，都为寡人所累而早逝。今欲隆重祭祀，并对其后人予以抚恤，将没收的土地予以归还。众臣以为如何呀？国君仁义，理当如此。那此事就交给侍卫大夫主持，栾枝协助。老臣领命。老臣领命。寡人施政，首要施仁，要让我晋国的百姓都能得到实惠。富国改元要精简开支，绝不增加赋税。组织义民有序开荒，对新开垦的土地3年免赋。国君一命。另外，我晋国久经内乱，当务之急是安定人心，整肃朝纲。寡人想将施政举措公诸于外，告示国人。国君此举甚好，让国人监督国君，监督群臣，诸事必全。寡人只期为国人办些实事。来，我们同饮此决，以示君臣同心，勤政爱民。还有件小事，为寡人的私怨，即封赏功臣。子瑜和2位舅父就不必说了。这介子推为人侠义，铮铮铁骨，有担当又有才干。寡人欲在军中给他一职，同时将其老母接入宫中，尊为太夫人，为其养老送终。说的是啊，别说的好啊。子瑜，你有不同的意见吗？哎，这大祥，这的手呀！这是子推临行前让我转交给国君的。这个子推啊，他这是想功成身退，不想失君之路。他以当年五路讨犯的瓦罐提醒寡人，时时不要忘了百姓之苦。只要寡人对得起国人，就算全了当年我赠他鱼，
他割骨奉君的情谊呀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母亲，我终于完成了心愿，现在可以回来陪你了。重耳归国继位，对我们吕姓家族和细锐家族极其凶险，利刃尽喉，残忍暴虐，动不动就诛杀异己，杀人灭族。便是那姬姓朱公子，也曾被无端杀得鸡犬不留。大家想要活命，唯有趁重耳立足未稳，奋起自保。现在，大家领到兵器，到具体起事时间，听候号令，统一行动。胆敢不从者，畏缩不前者，杀无赦。谁要是敢暴露行动机密，当场斩成肉泥。可是国君已经在宫门外张榜公告，说先朝罪臣只要改过，绝不诛杀。你懂什么？那是他故意引我们自投罗网。就是。你们可记得先君子羽是怎么死的？就算那重耳饶咱们不死，可他身边的人照样会杀了我们去表功。成败就在此一举。杀重耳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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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国君不信我说的。为何不信？我不但信，而且还要让你统领禁军，暗中监视，待吕生之流稍有异动时，将其一举擒获。国君说的可是真的？其实寡人一直很惦记你，但是却一直寻你不到。未曾想今日你却主动上来，倒是了却了寡人一桩心愿呢。赵崔、先轸都是领军的帅才，让他们为寡人卫戍攻防，实在是有些大材小用。而你身世三朝，虽然君位更替，但是你却一直恪尽职守。你不杀我一世隆恩，怎么还让我领军？你真放心让我领军？说句不敬的话，我三番几次追杀你，就是外祖胡图也是我逼死的。让我统领禁军，你能睡得安稳吗？为何不安？伯弟，从始至终，你这个人都恪尽职守，你忠的是君，而非某一人。以前我总认为你这个人愚忠、迂腐，甚至可恶。但是现在寡人觉得，宫中也需要你这样的人。若是人人都按照自己的喜好判断形势，那也未必是幸啊。你能忠于君父，忠于夷吾，甚至忠于子羽，我相信你更能忠于我。申生大哥，你我兄弟二人情深义重，历经生死。你我二人为晋国无怨无悔，可是万万没想到，你冤死屈我，让你我兄弟二人永别。而太子妃和大哥的血脉，重耳也未能保全，实在是愧对大哥。
我们兄弟2个人的兄弟情是永远割舍不掉的。你就好好当这个太子，重耳会竭尽全力辅佐你的。当年在齐国的时候，我曾对齐侯立过重誓，此生必有慕兄长，绝不背叛。大哥，你我兄弟同心，天下无敌。重耳在此，与大哥共饮3爵，愿大哥在天之灵，保佑我晋国繁荣昌盛。重耳，你已经被我们包围了，赶紧束手就擒吧！这不是吕大夫吗？你不是在家养病吗？我看你这身体健朗得很呐。少废话，都死到临头了，还得意什么？吕大夫一生虚言假誓，唯独这句话是真的。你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你死到临头这句话是真的。别动！别动！别动！吕生、细锐，就凭你们2个人，还想谋害寡人吗？寡人一生历经千难万险，阅人无数，就凭你们2个这种小人行径，还想得晋国天下吗？吕生，胆敢弑君，罪该万死，还不赶紧俯首认罪！俯首认罪，俯首认罪也是死，倒不如拼个鱼死网破。且慢！尔等谋逆弑君，理当死罪。国君宽厚仁义，若现在缴械伏法，便饶其性命。你还敢抵抗吗？国君，罪臣臣服，罪臣罪该万死，请国君恕臣死罪。将吕生、细锐押入大牢，以国法处置。盼的就是这一天呐！啊，若重耳公子早几年当上国君，咱晋国就不是今天这个样子了。对，说这些新政真是不错，若真能做到的话，咱们晋国的兴盛指日可待。是。哟，这不是李牧吗？当年从新田到蒲城，你可是一路追随国君的，怎么没向国君讨个封？国君不同凡人，并不是有恩就封官的，都要量才而用。你看那侠士介子推，也算劳苦功高了，可也没封啊。这是两回事儿。李牧跟介子推，一个天上，一个地下，不能比。再说，人家介大侠是不想在朝堂为官，受束缚，自己走的。听说国君为此还特别不安呢。确实是这样。国君颁布的这些新政多好啊！国君，小人拜见国君，小人不该中途离弃国君，小人有罪，小人的行径可恶可恨，唯求国君将罪处置。原来是李牧啊！说来
我们还是故人，你就不要再一个劲儿的磕头了。谢国君。听子瑜说，你知道介大侠在何处？是的，小人知道。介大侠和他的母亲就隐居在绵山，小人之前还去过。小人愿意为国君迎回介大侠。哦，你怎知寡人要迎回介大侠呢？这介大侠于国有恩呐，之前陪同国君流亡的5贤之中，赵大人、2位舅父，还有那魏抽，都已经封官受爵了，唯独介大侠没封。国人说什么？国人说，介大侠割骨奉君，国君归朝继位之后，就忘恩负义了。还说什么云在天，龙生云，四蛇各入其羽，一蛇独怨，终不见其所。李牧，你扯这些做什么？这不是小人说的，这只是国人们流传的民谣罢了。好了好了，你们不用再说了。子推兄高义向来喜欢江湖胜过庙堂，这一点我是最了解他的。本来寡人是想遂了他的心愿，让他随心所欲，可不曾想寡人却让国人误会了。国君，这些都是国人的一些嫌议，不必放在心上。这嫌议若是置之不理，就会变成舆论。舆论可左右人的心智，久而久之，大家便会认为重耳真的是薄情寡义，以后真的就无人愿意相助了。罢了，我就去一趟绵山，亲自去请介大侠出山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别磕着碰着。哎，对对对，辛苦了，辛苦了啊！哎，母亲，儿啊，你坐着歇会儿。你怎么进来了？我来看看。都搭把手啊，加把劲儿啊！累了，院里喝口水。哎，儿啊，母亲久居此地，习惯了这儿的山山水水，与邻为伴。我儿为何要母亲匆匆的移居啊？母亲，前些日子儿子到城中采买，遇到一些故人，我担心人多口杂，暴露行踪。果不其然，听闻国君已经知道了我们的行踪，现在正启程赶往此处呢。所以儿子啊，还要烦劳母亲跟孩子一起迁居呢。儿啊，你常年奔波在外，相负国君数10载，定是情深意重。国君要亲临此处寻访于你，想必他有诚意。可是我儿为何要躲避于他呢？儿子陪国君流亡在外时，午夜梦回，时常想起母亲，担心母亲的身体。那时候便立誓了，一旦国君复位成功，孩儿便立刻回来侍奉母亲，好好孝敬母亲。还有啊，那时候我就想，回来以后就在这个地方种几亩良田，种些瓜果蔬菜，每日啊陪母亲说说话，做点好吃的给母亲吃，让母亲啊过上好日子。你决意不食俸禄，恐怕对国君有所不利。尽忠竭力是你应该做的，知恩报恩岂不是国君应该做的吗？儿子自幼就有自己的志向，锄强扶弱，除暴安良。就如当初辅助重耳公子复国，并无他念，只为侠义，而不为高官厚禄。所以攻城之后早早抽身，我可不愿意碍于情面混迹官场行违心之事。倒也是啊，人有见面之情，弑君之路就得忠君之事。但愿我儿这样做，
不让国君难堪。他按他的规矩办，我按我的规矩办。是君子以天下为己任，服膺道义，绝不贪图荣华富贵、功名利禄。我儿说的没错，母亲啊，就赞成你的意见。哎，那咱们就搬到山里面去，他们来寻不到你，自然也就走了。母亲，您是个明事理的人，来，咱们走吧。母亲，咱们走吧。国君，就在这儿了，就在这儿。接大侠，接大侠，快请，就这儿。接大侠，接大侠。接大侠，接大侠，接大侠，这，哎呀，国君，没人啊！看来咱们是扑空了。你这老小子，这么大岁数了，办事还这样！这国君大老远走过来，你弄个人去悟空！这不是坑人吗你？信不信我打死你？韦冲，不可冲动。国君，小人真的在这里见过介大侠，他和他的母亲就住在这里呀。好了好了，快起来吧。谢国君。你们快看，寻常农家怎会有这样的简书？看来子推的确在这里住过，并非是李牧谎称啊。现在他走了，看来他是不想见我了。国君，咱们总不能白跑一趟吧？且不说子推愿不愿意当官，就说我们兄弟之间也应该见一面。哎，国君，要不这样，我撒开一些人手啊，上山找一找。是啊，哎，不必了。既然他不想让人打扰他，我又何必去烦他呢？这归隐山林，淡泊名利，常人只是说说罢了，又有多少人能做到呢？这样吧，我们就在此处休息2日，若能等到他，就是我们有缘；若是无果，就随他去吧。喂。这绵山绵延千里，山清水秀，真是一方福地啊！怪不得子推会隐居此地啊！哼，这子推啊，这么多年了，还是这么拧。咱们已经等了2日了，还要接着等下去吗？子推曾说过，不要贪天之功归己，看来他是说到做到了。我虽有心厚待他，但是却不好服逆了他这番侠义高尚。一切随缘吧，等用过午膳，咱们就启程回宫吧。好吧。快！你又要干嘛呀？我想到了一个办法，我们在这山里啊放一把火。你怎么又出馊主意啊？啊！我跟你说啊，你这放一把火，介大侠一看见，他就出来了呀。难不成他还一辈子待在这深山老林里？
你给我睁开眼看看，这满山遍野的树，你要把山火引着了，怎么办？哎呀，烧得越大越好啊！这介大侠一看见，很快就出来了。难不成他还和他的老母死在这山里啊？可是，你这可是什么可是？别可是了啊！我跟你说，我在老家开荒烧过山，我能掌握那分寸啊！就这样了啊！哎，李牧，我警告你啊，不许乱来啊！着火了！着火了！子瑜，你看那边是怎么回事？好大的山火呀！不好，快去看看。哎呀！介大侠，你快出来啊！介大侠！李牧，你还真放了一把火，还搞这么大！没有，你看这火很小，突然你给我滚！介大侠，介大侠，介大侠，你会被烧死的！介大侠，快出来啊！你别把自己的命都搭进去了啊！都是你，都是你，是你烧死的介大侠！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有我在，必保公子安然无恙。公子快跑！快跑！子推，你是从哪弄了碗肉汤啊？这肉，你可是从自己腿上割下来的。冲儿何德何能，能受你如此气头？公子快请起！子推这肉，不是割给公子一人的，而是为了天下所有的人。子推，都是寡人害了你。国君，都是李牧之过，是李牧点燃了山火，烧死了介大侠。李牧有罪，罪该万死啊！李牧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你明知道满山的草木，为何要放火烧山？不是，我只是想引介大侠出来，可没想到介大侠至死不出山呐！草可生，树可栽，人死却不能复生。我杀了你！子玉，你就算杀了他，也换不回子推的命。李牧啊，李牧，你就是太急功近利，才以至于酿成了大祸。罢了，说到底，都是寡人求贤心切，才会连累了他。子推，
寡人决定将绵山改为界山，在山顶上为子推修寺建庙，让国人世代供奉。隆重厚葬介子推母子，命寡人长子伯条披麻戴孝为子推送行，以后每年按时祭奠。国君，让长公子戴孝，恐怕有些不妥，会对国君不祥。我不忌讳这个。子推跟随寡人数十年，没娶妻，没子嗣，是寡人对不住他呀。寡人还要公告天下，以后这一日为寒食节。这一天，我晋国上下皆不允许点火、煮饭，需服饮冷食。微臣记下了。李牧啊，李牧，寡人不治你的罪。寡人命你在此开荒耕地，所得所获，除了自用之外，剩余钱粮用于绵山种树种草，以恢复绵山青山面貌。你可愿意？谢国君不杀之恩，小人愿意，小人愿意。介子推淡泊名利，可称为天下第一侠士。重耳将绵山枯树砍下，命匠人做成木屐穿于足上。举步之际，时时自勉，为君者不能有一时疏忽，否则即酿成大祸。此为足下一词的缘起。后又感慨介子推歌鼓奉君，千古忠义，又将寒食节的后一天定为清明节，是心存感恩，常怀清明之意。恭迎国君！拜见国君！免礼。重耳继位后，重用胡衍、赵崔，改革新政，清官易道，统商宽农，正平民富，采用不匮，国力大增。公元前632年，楚国图霸中原，联合曹魏两国兴兵北上，围陷宋国。宋军向晋国求援，晋文公重耳发兵伐魏破曹，与楚军相至于魏国城濮。国君，
是否还未拿定主意啊？楚国乃非议之战，兵围宋国8个月，汉水以北诸多姬姓诸侯被灭，我晋国尊王扶弱，所以不可以置身事外。这一战必须要打。既是如此，国君为何迟迟不下令呢？先君奇功纵横中原30年，尚不敢与楚人放手一搏。还有宋公，虽然也不为楚，但是却在洪水大败给楚军。这些都说明楚国并不好打。但是眼下的形势是，这一仗我们必须要打，不但要打，而且必须要打赢，以此而威慑天下，为百姓还太平之事。国君所言甚为有理。这两军交战，就如同2人决力。若是能一招制敌，固然是好，但是若实力悬殊，则不可以盲动。所以，我们必须以巧力，而周旋之敌解武艺，方可胜之。国君，此次楚国3军齐发，由中军为主力，是大将军子玉统帅，大战在即。想不到子玉竟然送来如此的帛书来讨要当年楚国之惠，这也太骄横无理了。再说，他还扬言日必无尽，这也太嚣张了。若日后晋楚逢战，我晋军不管任何理由，定当退避3舍。其实子玉说的也没有错，寡人的确受了楚国的恩惠。你们还记得，寡人在回国继位之前，曾在楚国大宴上与楚军定下的退避3舍之盟吗？国君莫不是说要兑现此诺？不行啊！咱们是国君出征，他们是臣子作帅，这天下哪有君必臣的道理？传出去，太丢人了！国君万万不可呀！本来就敌强我弱，两军交战靠的是一个勇字，拼的就是那股气势。如果未战先退，我们气势绝对会受到影响。那结果……舅父以为，若是我们退了，就真的必败无疑吗？是啊，是啊。若是你们这样想，那楚国也必会如此。国君，三军统帅，听寡人军令，中军后退3舍。为。给我冲！杀！众将士听令！杀！
重耳兑现承诺，大军退避三舍，却令楚军大败。城濮之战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个详细记载的战例。晋军面对敌强我弱的不利开局，采取了扬长避短、后发制人的战术，击败楚军，开启了晋国领袖中原的辉煌。恭请晋侯。城濮之战后，晋文公重耳领兵尊王讨逆，诛杀叛臣，助周天子复位，受周天子之托，并在建土为周王子修造行宫，诚邀诸侯会盟，得到周天子阙公至伟的褒奖，并亲赐契服，龙驭天下。晋楚狂悖，不遵王命，横行中原，端赖晋侯秉持公义，尊王攘夷，实乃绝功至伟啊！陈重耳为王前驱，侥幸得胜，全赖上苍庇佑，将士神勇。如今荣誉过剩，重耳不敢贪功。快快宣诏吧！为望天涯不蹉跎。晋侯听旨。大周天子敕命封赏晋军文书，册封晋军为侯伯，敬服王命，以随四国，纠替王特，赏赐契服如下：大陆之府1，荣禄之府1，弘公1，弘使100，K 祖1000，卢公使1000，剧唱亦有，虎贲300人。谋邦里修干戈，千秋功过任评说。重耳接受天子赐命，必遵周氏，效忠天子，主持公义，严于自律。在场诸侯见证，若有不轨，世人皆可讨伐。
重耳受天子敕命，领袖诸侯，值此齐聚建土之际。重耳愿与诸位共订盟约，自此尊王有目，共筑太平。对承诺，只愿天下太平歌。好男儿志在四方。会盟祭拜，现在开始。千秋功过任评说。好男儿志在四方，退避三舍，对承诺，只愿天下太平歌。好男儿志在四方。不帮离休干戈，千秋功过任评说。好男儿志在四方。礼毕。在建土之地，于此盟府，重耳为首，各国诸侯亲临，祭拜天地、山川、诸神，举行会盟，晋重耳。鲁申、齐潘、宋王臣、秦英、郑杰、魏武、吕期。共赴王室，吾相爱也。有于此盟，民神齐之，比对其师，无克复国。及儿神孙，无有老幼。盟书2份，一份投诸山川地府，一份存于盟府。今日诸王见证盟会，盟约已成，有于此盟，明神集之，比对其师，无克作国。及儿神孙，无有老幼。诸侯各国和睦相处，永止刀割，仁义守信，共盟于此，天下无争。歃血为盟。建土会盟是晋国第一次站在霸主的舞台上进行的会盟，从此晋国开始了雄霸天下的征途。国君来了！拜见国君！国君，大家快请起。谢国君。国君，
这是从界山打下的粮食做的烧饼，还有这些都是乡亲们从山上摘的蔬果，请国君尝一尝。快请起。谢国君。来，我尝尝。甚好。国君，这是新田打的粮食熬的粥，请国君品尝。好。这些我都收下了。国君，此情此景，让子瑜想起了当年追随国君在新田赈灾时的场面呢。是啊。子瑜，你可否愿意陪寡人在故地重游一番呢？好啊。母亲，母亲，母亲！桌子，桌子。来，喝水。姨母啊，咱们县今年真是大丰收啊！听县大夫说，咱们县啊，今年定是赋税第一的。到时候呀，我就可以代表全县的农人到朝堂之上去给国君献粮了。为他交付，是我这一生唯一回报给他的。子瑜，你还记得当年我们来新田的事吗？当然记得了，这怎么能忘记呢？新田是国君体恤民情、立志报国、为民请命的缘起之地。当年这里焦土万里，现在你看，良田沃野，富足安乐啊。是啊，不只是新田，寡人希望在我晋国乃至全天下都能够如此。国君，今年是大丰之年呐，听这的县大夫说，这新田的赋税将成为朝中各邑之冠呐。是啊，新田百姓几经战乱、旱涝，却能够不离不弃，耕种不辍，这才迎来了大丰之年呐。子瑜，替寡人传旨，新田免赋3年。国君英明，新田百姓定当感激不尽。
晋文公重耳以德治国，倡导仁义，重用贤能，通商宽农，做三军，摄六卿，不仅使晋国发展为雄居中原的超级强国，更惠泽天下，以随四方，开创了晋国长达100年的宏图霸业。